亲爱的起床了，宝宝起床了，宝贝儿起床了。嗨，大家好，我是杨文浩。Morning， 各位，这里是每天早晨八点钟活力上线的全娱乐早八点，我是西西。本节目由喜欢你没道理，吃了再跟我讲道理的乔乐兹冠名播出。最近呢，潘石屹在微博上面晒出了几张照片，其中有一张好像是王宝强在下乡扶贫的时候抓猪的照片，他双手呢分别握着猪的两个后腿，动作可以说是相当的专业了。所以网友们呢就纷纷评论说，王宝强简直就是娱乐圈最接地气的大咖，没有之一。那说起来，大家还没有印象里面哪个大咖也特别接地气呢？欢迎在评论区给我们一起互动留言。好啦，接下来就是每天带来报道的不得不看，让小编作品累到吐血的搞个大新闻。近日，吴伟雄 CP 再受打击，因社交软件同款名牌皮箱潘玮柏被曝与空姐恋情曝光，疑似同居。原本还想说人海茫茫撞个款也能组 CP， 然而潘帅所属经纪公司回应也让人一言难尽，称对于艺人私事不予回应。咦，不应该是一口否认并发他几封律师函吗？网友大翻白眼，这新闻看着一点也不吃惊，哪些真情实感相信他会和吴昕在一起的？死吧死傻，反正是谁也不会是吴昕。姐也是很好奇，就算组队炒 CP， 为啥每次躺枪的都是吴昕呢？前脚这就是街舞，燃炸这个春天；后脚孪生兄弟这就是铁甲，也将在这个夏天登上我库的战船。昨天铁甲探班会就迎来了三位战队经理人郑爽、张一山和吴尊，并在现场宣布将定档4月13号准时在我大优酷上线。不得不说，爽妹子在造型上总能给人 surprise， 上次见面还是右眼带伤蒙纱出席，这次干脆直接贴着卡通痘痘贴就来了，厉害了厉害了，原来世间还有这么个玩意儿，感谢这波案例，目测此贴必火。有必要艾特西西 get 同款这都神器。不过也有人问了，为什么要让一个软妹子来参加格斗机器人节目？你们无非就是想搞事情。这锅咱不背。人导演说了，明明是倪爽，他有一颗直男心，他就是直男。我自己之前也考虑过可以，但是郑爽跟他的接触中间发现了，他其实是直男，他看上去比较温柔，但实际上是内心有一颗直男心，感觉是这样的。虽说还是觉得这段掐掉不播好了。然而对于导演给扣的帽子，我们来看看郑爽本尊的回应。在被问为什么参加这就是铁甲时，倪爽答，耿直爽上线。在被问是不是直男性格时，倪爽答，我觉得这是我，我只是在做事上，算了，不解释。吴尊全程微笑脸，在看到自己亲自设计的铁甲玩偶时，相比身旁两位男士的萌新大发，我觉得挺好的，我喜欢哦。倪爽的反应居然是，你们家应该是因为女生啊，女生就一定是好的。只能说再也不用替直男爽战队的战力值担心了。当然相比爽哥做事的雷厉风行，张一山老师明显佛系本佛，作为一场机器人格斗的竞技世界杯，山哥却淡然跟姐说，这个输赢在我看来并不是那么重要，并不是说要跟别的战队打得你死我活，一定要把你打败，把你撕碎，然后让你被我踩在脚下。没有，这个世界上不能只有一个铁甲，也不能只有一个演员，所以我经常会说，如果不喜欢我演的电视剧，你可以去看别人演的。嘿嘛，所以可以把你的穿山甲送给我吗？总之，除了以上三位经理人，这次还曝光了这就是铁甲两位跨界解说，电竞圈小仓和足球界王涛。成会玩，虽说看比赛会不会给我整出戏不知道，但只能说机器人不要面子啊！骚话预定，笑到爆炸，4月13号来我大优酷，带你解锁铁甲界的100种 KO 姿势。接下来是娱乐圈已经如此艰难，我却偏要拆穿的放点猛料。昨天应采儿分享了陈小春坑儿视频，视频称春哥抱着 Jasper 举在空中，网友一脸懵逼，不是真的要抛出去吧？只见 Jasper 在空中展现出完美的抛物线，然后就自由落体了。出的一瞬间，春哥的表情也是大写的喜悦，而且看到儿子落水后笑得更开心。网友实话，单纯善良的 Jasper 每天过的是怎样水深火热的生活啊？彩儿吐槽小春是亲爹，那么问题来了，这难道不是亲妈拍的吗？
做得小公举，当得大姐头，收走霍建华，拎起爱马仕。林心如的一生可谓春风得意马蹄疾，身为女人简直是求财得财，求帅老公有帅老公。近日林心如还登上了某时尚大刊的封面，生产过后的她更是放飞自我，透视豹纹红皮靴，怎么性感怎么来。在采访里，林心如还暗搓搓地撒起了狗粮，话里话外肯定是姐弟恋，坦言自己和霍建华有相同的价值观，更重要的是老公心智成熟。这波恩爱秀的果然小女生心气儿十足。不过虽然林心如一直走着甜美公主风，年过四十也依然看不出岁月的痕迹，不过林心如却直言觉得自己只有刚洗完澡的瞬间才好看，因为那个时候血液循环好，头发包起来，脸颊红扑扑的，应该蛮美的。林心如的公主风还体现在她的富婆属性上，要知道人家可是拿爱马仕当狗篮子的人生赢家。林心如对自己心爱的时尚单品也早早做好了安排，全部留给女儿小海豚，因为自己最珍贵的包包就是初中时妈妈送的一只 LV。 什么？初中就被奢牌包？尤姐觉得自己和小公主之间大概差了10000只包吧。4月2号是张艺谋68岁生日，关晓彤在微博晒出与张导合影，为张艺谋庆生同时也敬佩他从影40年初心依旧，并感谢他的指导，有幸学习。晒出的旧照中有张14年前关晓彤参加雅典奥运会北京8分钟时的照片，身穿红色旗袍被妈妈抱着的他，左手搭张艺谋肩膀上，实力调皮。看完网友感叹，充分说明有贵人就是好啊。关晓彤这资源也是越来越好了，提高演技可不容缓啊，加油。人到中年感慨多，唯独发胖不能说。近日周杰伦接受央视专访，以一个人到中年的歌坛王者的角度回顾自己的演艺历程，还疑似首度回应了自己发胖的事儿。这跟健身是一样的道理，我今天健身，然后我想要保持一个很好的身材，但是我遇到了美食，我却抗拒不了这个诱惑，我就吃了，然后又胖回来了。其实这段话是周杰伦用来形容自己在到达巅峰之后不断维持状态的艰辛。对于自己的走红，周杰伦谦虚地表示自己运气好，而对于巨星光环下的生活状态，杰伦则大倒苦水，表示完全是痛并快乐着。我觉得我靠蛮多运气，对，但因为比我会唱的人多很多嘛，多的是嘛。很多人喜欢你的歌是一种非常快乐的事情，但是当你在台下就大家认出你的时候，你走在路上，谁，然后拍照，就是你连吃个面、吃个饭都要注意自己的形象，不能有很难看的表情被拍到，所以其实是很累的。但是你是男孩子，你也在意这些吗？但是我内心像女孩子一样。虽然公众身份让周杰伦感到了一些疲惫，不过出于老板身份的责任感，周杰伦还是很努力在写歌唱歌，养活唱片公司一大帮人的，即便退休也要下得漂亮。然而网友的关注点还是在发胖小公举身上，纷纷表示杰伦对于减肥失败的原因总结得十分有生活感了，一定是和奶茶的斗争屡战屡败的结果。好了，今天节目到这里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每周一到周五早晨8点钟，全娱乐早八点给你一整天的活力。我是西西，明天早晨8点钟，全娱乐早八点和你不见不散，拜拜。这世界很酷。